很多初学者都觉得 Linux 枯燥难学，不好入门。Linux 命令行与英文歧视让不少初学者望而却步。Linux 知识纷繁复杂，你该从哪里学起？ Linux 的内容浩瀚如海，如何才能循序渐进？请跟随我李明，请跟随我沈超，带你走进 Linux 的大门。大家好，欢迎大家继续收看兄弟连细说 Linux 配套视频，我是沈超老师。在屏幕上有我的微博，还有兄弟连的官方论坛，大家可以通过这样的方式跟我们进行交流和沟通。本节课我们继续来讲第十讲12基础，这节课是第十讲第五节背时的运算符。那这节课呢，我们来讲一下变量测试与内容替换。这个节的内容啊，容易把人搞晕。它主要的内容是通过这样一个表格来进行变量的替换和测试。这个东西的作用是什么？主要是通过判断 x 的值来判断 y 到底是否有值。也就是说它的值是这样的，看，如果我是这样写的，那么如果的变量 y 没有，也就是说我压根就没有设定这个变量 y， 这个时候 x 它的值，如果你去查询 x 的值，它的值就是你指定的这个新值。假设这个新值你随便写什么 ABC 123，那如果 x 的值等于新值，证明 y 这个变量不存在，没有设定这个变量。那我们用这个测试方法其实就是用来干嘛？用来干嘛？通过判断 x 的值来判断 y 的值是否存在， y 变量是否存在， y 里面是不是有值。如果 y 变量不存在， x 的值等于新值。如果 y 是存在的，但是 y 是个空的，没有给里面给值，给的是一个空值，这个时候 x 也为空。那如果呢，变量 y 有值，那 x 的值就等于变量 y 的值。也就是说，假设 x 的值是 x 等于到了 y，y 的值是 123， 新值是 456， 那如果 y 这个变量不存在，那 x 的值就是456。那如果 y 不是123而是空，那 x 的值也是空。那如果 y 呢，它有值，假设是123，那 x 的值就是123。为什么要用这样的方式来测变量？其实最主要的目的就是我说的，通过 x 的值判断 y 到底是否存在。那其实这个变量，这种测试方式，我们完全可以通过自己来写脚本，用 if 语句的方式来判断这个值是否存在。只是呢，系统默认支持这样的格式，它更简洁，它更有效。那只是我们就说，不太容易把这个东西记下来，实在是容易搞晕。那我们说，大家学在这一块的时候，其实我们说不推荐，或者说没有必要把这东西一定要背下来。那你可以使用这样的值，当我用到的时候，我只要回过头来去查询这个表格能够使用就足够了。这么复杂的一个表格要把它背下来，而且逻辑值都有很多的关系，花费的这个精力不值当。所以我们只是能看懂这个值代表什么含义就可以了。那我们还是啊，我先用就用第一个值来测试一下这个结果是否是正确的。我们测一下，这个时候看，测试就是这个测试值，测试就是这个表达式啊。那我的测试的是，看，我把 y 变量 y 不管原先系统当中有没有都把它删掉，然后通过 x 等于到了大括号 y 减号 new 的方式来判断。那如果这个值不存在，我们都说了它的值应该等于 new， 等于这个新值。回过来再看看这个表，看，当 y 不存在的时候 x 等于新值，对吧？那我们看看它到底跟我们预想的一不一样啊。那我们来，不管有没有这个值，把 y 变量删掉 onset 啊，打错了，把变量删掉，然后呢我们定义 x 等于$大括号，然后呢我们定义，我们定义
用 Y 减号加值的方式定义。注意啊，这里面的符号有挺多的，有减号，有加号，有等号，还有问号。我们待会儿再来一个一个看，先就拿第一个测，就是刀了划破号，然后 Y 减号新值。Y 减号新值，这个新值可以用任何字符，我就用 new 这个字符串来代表。那我们刚刚已经知道变量 Y 被删了，所以这个时候如果我去查询变量 X 的值，它应该等于 new。 原因这是根据这个表格，或者说这种测试条件式去决定的，我事先就写好了这种测试式。我们只要知道当 Y 不存在的时候， X 的值是新值。那如果 Y 不是不存在，而是一个空值，我用双引号代表空，这个时候查询这个表格就会发现 X 的值也是空值。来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通过这个表格，也就是说如果变量 Y 是空值，那 X 的值也应该是空值。那我们再试试，这时候不再是 onSet Y， 而是强制给 Y 设一个空，它的没有值，用双引号代表括起来的内容是空的，给它。这时候再去测这个变量 X， 用这种测试方式给变量 X 赋值，然后大家去查询 X 的值，就会发现 X 的值也为空。哎，符合我这个表格，看当变量 Y 为空的时候， X 为空。那如果变量有值呢，那这个时候 X 的值就不会等于新值 new， 而是等于这个 Y 原始的值。那也就是说，看我给 Y 赋值，不再让它等于空，让它等于 old， 等于旧的。这时候再来测一遍，运行一遍测试式，然后来查看 X 的值，它的值就是 old， 其实就是匹配这个表格。好，那如我们通过这三个实验，大家应该能够看懂这些表格的作用，这个表格的作用。那其实我们说知道，大家只要知道这个表格或者说变量测试最主要的就是通过显示变量 X 的值，用来判断变量 Y 到底有没有，或者是空还是它有值。有人说你这么麻烦干嘛，我直接 echo 刀了 Y， 你不就能看到它的值了吗？哎，刀了 echo 直接输出这个值，这个输出是给用户看的。我们在写脚本的时候，我们的程序要自动执行，那程序自动执行的时候，它有可能需要判断上面这个变量是否存在，这个时候我们就不可能用人眼睛的方式去判断，我们得让计算机能够判断，那这个时候这种判断式就比较有用了。当然我说这种判断式可以取用 if 我们自己写的这种判断语句来取代，当然自己写的肯定没有人家这个写好的方便，那你只要能够记住这个表，当我用到的时候对着这个表来用就可以。那我们来分析一下这个表，在减号和这块看，允许你在减号前面加一个冒号，如果加一个冒号，看这些都是一样，它的区别就是如果 Y 值为空的时候，一个不加冒号的时候，它 X 值是空，如果加了冒号， X 的值就是新值。看就这两个地方区别，冒号下面的也都是一样的，看到了下面的，看这两个是不是也都是这块不一样，没错吧，加了冒号。哎，所以说冒号和没有冒号区别对待的就是这个 Y 变量值是否为空。那也就是说我们来重新测一下，刚刚我们说我把 Y 重新赋值，不让它等于 old， 让它等于空，然后重新来测值，这个时候 X 的值，看到大家来看 X 的值是为空。那如果我把测试式变一下，在减号前面加一个冒号，这个时候再来测 X 的值， X 的值就等于新值，也就是说是这里不一样啊，这就是有没有冒号的区别。那我们再来看看加号和减号的区别，其实也就是说你匹配这个符号和这个符号，这个符号和这个符号来匹配，大家就会发现加号和减号的区别，我们就看这一行，它是什么，完全相反了。当它为新值的时候它为空，当它为空的时候它为新值，当它等于 Y 的时候它等于新值，这就是加号和减号的区别。它们两个值当这个条件是一样的，那 X 的值是相反的。那再来看等号，
等号和这种最基本的区别在于，这个前面这四种，当 y 有没有值或 y 有没有值，它只改变的是 x 的值。但是等号的意思是说，当你的 y 不管有什么情况发生变化的时候，它不光给 x 的值要改变，它同时会尝试给 y 值来进行改变。哎，这就是等号的作用。那也就是说，不光给 x 赋值，因为这是等号，所以这个值有可能还要赋给 y， 当然不一定全都是给新值，还有别的可能，对吧？这就是等号和加减的区别。那问号的区别呢，那就在于什么，如果当值不存在的时候，它会把新值输出到屏幕上，把这个值当成报错输出到屏幕上，证明这个地方报错了。那也就是说，这个可能就跟我们说的 echo 一样，它更类似于给用户来看的，因为这是打印到屏幕上的嘛，所以呢当它报错的时候会给用户来看。所以归根结底，可能这些在程序当中用的更多，它呢可能是给用户来用的更多。那刚刚我们其实已经举了几个例子，大家只要改变它的这个测试符号就可以了，然后关键就是通过这个表格来进行匹配就可以了。还是这句话，这个表格异常复杂，逻辑关系比较混乱，虽然我们刚刚分析了它是有规律的，你如果仔细看它是有规律的，但是你要求我把它记下来啊，反正我是记不下来，我不知道你们怎么样。那如果能记下来最好，其实没有必要。我的意见就是，这个表格当成工具就好，当我需要的时候，在程序当中，当我需要写这样的测试的时候，或者我看到别人写的程序当中有这样的测试方式的时候，我能看懂，知道它的结果是什么样的就可以了，哎，就达到我们这个目的。好了，那下面这几个例子，包括幻灯片上的这些东西，都是我们刚刚举的这些例子。那我们这节课的内容，我们讲了一下变量的测试和它的值替换。这个啊，是一个事儿当中，可能比较复杂，逻辑关系比较容易搞混的这样一个内容。那大家不需要去背，只要把这个表格留好，当我需要的时候呢，参考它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我们这节课的内容就是这样，我们下节课再见。如果你想和我交流 Linux 学习的问题，可以登录兄弟连官方论坛，你就可以找到我。如果你有任何疑问，如果你想获取 Linux 的更多学习资料，请关注汽车 Linux 微信公众账号，你就可以找到我。